我们做猎头啊，就是本着一颗啊，认为我父亲很有才学才干，然后社会不得用，不得提拔重视赏识，所以就把这个心延伸出去了，其实是在他的理想基础之上而做的。所谓千里马难求，啊，伯乐更难得。于是就开启了这个模式。实际上，这个在大城市一些西化比较严重的地方还好，还能做一做，那职业经理人之类的，其实就是中介嘛，掮客嘛，自古中国就。那讲更难听一点儿，很多地方其实还是不受用的，所以注定我们靠个人没有相当资源，没有足够的社会阅历。虽然我们感觉好像几辈子有这个潜质，但是毕竟是商业方面的，所以心也不在商业了，本心不在这儿。讲难听的叫挖社会主义墙角，所以也没干多久。但是当初热血澎湃，去过专门创业的这种公司，一共就那么分部，到最后那领导都走了，就剩我们两个。那还去过其他地方，其实我们当时投的简历啊，就跟当初投广告刚毕业的时候简历一样，都是设计的很奇葩，很吸引眼球，很特别啊，介绍的图啊文字啊跟文章一样，而且甚至专门搞这一行嘛，我们还面试的时候看对方的面相啊，说一说这一套。那个时候，在那之前就自学过一些玄学，就开始接触。所以，到后来，很快也就不做了。那又隔了一段空档，说那段迷茫期是非常痛苦的。我们一直是很有主见的。那半个月，前面也说了，就是玩英雄杀呀，杀杀杀，啊，杀个天昏地暗，连续玩了15天。然后，在先前投过一个简历，居然打电话叫我去，我投在哪儿呢？微博上，是谁呢？这也是一段很特别的缘分。于是就跟曾仕强老师真正的结缘了。之前上大学的时候是一直在看他的讲座，自从啊，我们单独再说跟他的缘分，就是他公司在大陆旗下公司啊，为他做事的公司图书部门的一个领导。那至今也很感谢，哎，这个他在微博上，哎，他的想法也很特别，于是就去了那家。但是到那以后，我居然一直在看老师的书，没什么可做的。平时他部门其实也挺很清闲，他们那几个人也没什么可忙，还要开工资。那老这样不行啊！那领导叫我出去，你这有什么想法？谈谈感想啊！过了好久之后啊，然后说完了，反正很诚心，回去继续看书。甚至那个阶段呢，啊，我们继续再说吧。